欢迎收看不减肥、没有体重焦虑女生宅家爽吃抹茶甜品零食的一天。早上好姐妹们，开饭了！这个抹茶生巧芋泥饼，上面有抹茶的，口感糯叽叽的，微甜，好好吃。芋泥和抹茶结合，双重享受。表面有巧克力，谁能拒绝这一口？拼多多搜索芋泥福团，店铺姚小白官方旗舰店，35元一个。小胖虎，这个黑金麻薯小胖虎，今天真的是抹茶开胃，中间有一层抹茶，这个我吃过几次了，还是很喜欢。麻薯超级 Q 弹，刚到的还冰冰凉凉。这抹茶不是很苦的那种。拼多多搜索姚小白猛犸包，店铺姚小白官方旗舰店，54元2个。黑金抹茶小胖虎跟抹茶猛犸包一起，把抹茶吃到爽，中间有一层厚厚奶酪，谁懂这一口含金量？上面还有爆爆珠。今天吃太急了，再解冻一下会更软一点。吃了一半，中午炒粉还有鸡肉卷月饼，这个陈皮豆沙好好吃，皮薄馅大，先吃一盒垫肚子。它有股淡淡的陈皮味，豆沙也蛮浓的，有一丢丢甜的，需要配茶。就是比较甜一点，适合爱吃甜的。拼多多搜索新惠陈皮豆沙月饼，店铺武义昌盛江门特产，21.5元4个。每次看见各种月饼就忍不住买。超级绵密细腻，整个饼是那种湿湿润润那种，就是很会敷嘴巴。这个粉自己炒的，里面只放了鸡蛋和葱，不过也不影响它的好吃，因为加了猪油。饭后吃个鸡肉卷，有点干，里面玉米、鸡块、青豆。下午来点小点心，蜂蜜小蛋糕。这个我买了无数次，太好吃了。里面豆沙是一层一层的，跟吃千层豆沙卷一样。豆沙脑袋爱了，它这个一点都不油腻。拼多多搜索蜂蜜豆沙包，店铺麦琪新宇食品6.1元一盒。老式糕点就是有种朴实无华的好吃，用料特别实在。小时候就很喜欢吃豆沙面包，再吃个虎皮芋泥卷。这个芋泥饼，上次买的没吃完。饼干不是很酥脆，胜在价格实惠。拼多多搜索老式芋泥饼，店铺好美味的小店，1元每个。没事吃2个还是不错的。最后吃点小饼干吧，五扣饼干加巧克力，有巧克力抹茶原味，小小一个独立包装，微甜不腻。吃了几个，拼多多搜索日式小圆饼干，店铺恰米食品旗舰店，14.4元每袋。晚饭红烧与黄瓜，拜拜，明天见。